对那个键盘来说，这都是一个很好的选择，请你不要再这样对他。看你们好像我他妈在家暴人家，你们劝我不要再那个。你就是家暴他，确实是在虐待他，没有错。你善良。你看，你要是以后下地狱了，你要你就看到那个。你看我老了是不是？对，你就你帮我按成两截。鞭子等你，你看看你，他就说你不出按得很爽，是不是？你就被键盘咬。我对他也很好啊，咬。以后就键盘虐待你。对啊，他现在就把人家头打破，然后不让他死。好过分哦！你们讲的好过分哦！凌迟键盘，好扯哦！你留他个全尸好不好？太坏了吧！他很全啊，他很全，他等一下，很全是什么意思？哎，一个按键这么多，他也只是一个快穿了啊，剩下有一点看得到。不是，没有，哪有人键盘按到穿掉了啊？到底怎么按的？当个人吧，真的没有人跟我一样吗？没有，换了啦。要不然你不要那张键盘的照片，我拿去发一下 FB 看一下。哦，我朋友说他还可以用，大家就可以。我朋友说他用按的就把键盘按成这样子，千锤百炼。你水那张图可以再给我一次吗？我来问问看。瓦萨比啊，瓦萨比应该有吧？我看，瓦萨比哎没有，赖里面应该有啊。不是不是，你各位可以他妈尊重一下吗？那个就是我自己拍的，为什么你不用我？看你们像是我他妈犯罪之后被铐起来，什么事都不能做这样嘞。现在拍一张就好了，该不会他恶化了吧？恶化了，有可能哦。我觉得不可能，恶化吗？还不管啦，没有什么恶化。之后你的后车厢就多一个键盘啦哈，后车厢多一个键盘，阿福的外送。哎，你那个键盘要帮他装铁的，你知道吗？没有，不知道为什么啦。反正我突然间觉得有礼貌的用这个声音讲，有一种准备帮我的键盘化妆一样。没有，我只是让我帮你化一下嘿。阿赞可以吗？怎样子？那你看一下哦，先生。哎，来来来，立刻出来挂起来。没什么差别啊。最后的发扑偷偷说了。对对，你先发扑，然后我就转。第一次用偷偷说，好高兴。我等你的那个偷偷说。他高兴到他重复三次。哎耶，我终于用到偷偷说了。你看看你看，第四次。你还跟我说只有一个破就屁了，他妈明明四个都破了，靠！不是，我是说破的话，有一个比较夸张啊，其他有点透嘛，就这样。就是一个是脑袋被打破，然后其他就只是手指断掉而已哈。那个一根啊，有很明显的磨痕，你知道。我的幸福的也快穿了，要第三集，第三集是怎样随意的键盘第三集哦。我觉得这个可以出啊，说什么什么，如果有什么工商可以联系我。阿福的那个键盘给随意之后，就要每天追踪，每日追踪，每天每天每天的状况。你那个 Windows 旁边那个空白那个本来是有图形的吗？那个是 Alt 啊，就是拿到键盘的第一天，然后这是 Alt 啊，键盘的最后一天。哦 ，Alt 是 Alt 的，就看有模。掉了，因为 Auto 加一是仿击退，但只是字磨掉而已，有什么问题？哇，跟个豆腐一样。那你旁边的树磨掉，我都磨不掉啊，我都磨不掉啊，对，磨不掉啊，我只有 W 跟褪色而已。大的问题，屁呀，这是 R 是不是？ R 也有点凹陷下去，混蛋呢，它跟一跟哪都凹下去了。那不是 R， 那个是水，你看到水，看到水，看到你的 Shift 已经快要接近破掉的状态。我相信再过几天它就要破。那个 F 看成他不是上面写口供啊，看公口，我想说他是卡西，本来就那样子啊，是那个字的安排。没有口跟公啊，干没有啊，他确实是口。哎，为什么你在 F 啊？对啊，为什么你在？那为什么你在 F？ 是火跟土哎，你用手把它按成火跟土，我想怎么？哎，你的 F 是火跟土啊，你的 E 是口跟公吗？我的意思是水跟 E， 水跟 E 啊，我的 R 才是口跟公啊。你知道吗？因为我之前装错了，不是因为我想说你们这样讲的话会不会是？因为之前我键盘拆掉的时候，对呀，你那个是装错了，对啊，那个是装错了。现在发现，因为字被磨掉了，所以我不知道它是什么了，所以我就加回去。对键盘的一种，原来你是按一啊，难怪不对啊。键盘的身世之谜终于解开了，解开了。原来是医生在手术的时候把内脏用错了。为什么我的眼睛跟鼻子位置不对？因为你比较可怜，他妈闭嘴。因为你比较倒霉，所以破掉的不是医耶。哦，你的 D 应该是对的哦。D 是对的啦，我还看得到他的一半的尸体。你偷偷说发了没啊？还没有，我还没想到怎么发。你就说那个啊，各位评评，请问各位，蛮正常的。我就问，我就问。谁能超越？各位旅人评评理哦，我朋友说这还可以用，各位觉得什么？
我觉得你不能这样讲，如果你这样问的话，下面一定会说哦，我觉得还好啊，我觉得 OK 啊之类的，那我们就没有理由逼水一换键盘啦。是，我们可以用现实的拳头逼到换键盘。现实的拳头你说合理哇谢了换了啦，换了啦，真的，我没有在跟你开玩笑。如果你真的要，我可以赞助你200块，让你换一个键盘。不用了啦，直接给你一个。我们可以每人换一个键盘，好不好？对啊。只是那个新的键盘你要帮他拍个照，就是我们可能每个月会追踪一下，就是他目前的状态。好悲啊，帮病的。最简单的方式，你去办一个扑浪，对不对？每天发一帖，我们365天都发一张，是不是？你的那个是键盘矫正，键盘矫正。今天主人按得很用力，我会痛死。我觉得我的头发掉光了，今天的左手已经废了，没有感觉。就是他的那个 A 已经被你按到有点快破掉。对啊，这样子的话，我觉得我按的地方比较像是在按他的左胳膊，你知道吗？就是其中一个部位，他剩下部分都是好的、啊。你看右边，右边你用不到、哦。你去跟医院说那个左手截肢的人说你现在还是好的、啊，你试试看。去跟癌症患者说你下半身还是好的，癌症没转移。他还有办法用换肢嘛，对不对？那癌症没转移怎么办？那就努力啊，努力耶！哇，好狠、啊！哇，你们要自立自强，你要加油好吗？啊，断手骨颠倒用。好，我要睡了，大家再见，谢谢有电键盘，应该键盘有第四集吧？键盘朋友，第三集，哦，是第三集，好哎、欸，我觉得他可以播放清单好了。对啊，他可以独立一个清单。Season One，Episode One。还有那个后日谈，对啊，后日谈，我觉得一直到了就是随意换键盘这边哈，可以算第一集啊。他是换了键盘后，就可以算第二季的第一集。然后我们就是半年一个月到半年追踪一次，他就有一个月就可以追踪一次。我很想知道随意的键盘的消耗率到底是多高。我觉得我们可以像一些英剧一样，就是三集弄一季的，